曼诺夫王朝从彼得大帝的爷爷米哈伊尔开始，一直到末代沙皇尼古拉二世。这些沙皇中呢，有几大沙皇是咱们必讲的。回去百度你们看一下他们的资料。这个资料里也有彼得大帝必讲，叶卡捷琳娜一世也要讲，涉及到叶公。涉及到叶公，涉及到彼得大帝的情史，所以说讲彼得大帝的时候，就把叶卡捷琳娜一世带出来。其次是谁？其次是伊丽莎白女皇，因为伊丽莎白女皇修建了圣彼得堡的三宫，修建了这个东宫和叶卡宫。夏宫是彼得大帝在位时期修建的，但是在叶卡捷琳娜二伊丽莎白女皇时期呢，又得到了这个修缮，因为他对咱们这个伊丽莎白女皇对咱们讲这些景点，因为包括斯莫尔尼宫，都是在伊丽莎白女皇时期的，所以说伊丽莎白女皇，伊丽莎白女皇之前呢还有一个安娜女皇，这个安娜女皇呢有涉及到一个比隆干政的10年，这个可以不要讲，因为很多人也不知道。然后彼得三世和叶卡捷琳娜二世就可以混着讲了，讲彼得三的时候就讲叶卡捷琳娜二，叶卡捷琳娜二，因为什么呢？俄罗斯的沙皇这个传位跟这个中国的封建王朝不一样，不是父王那个儿子继承，他们有可能是兄终弟及。像彼得大帝就是，他父亲阿列克谢死了之后，是由他的哥哥继承皇位费多尔。费多尔继位仅仅2年之后，因为身体羸弱就去世了。然后呢，彼得大帝是跟他的哥哥傻伊万同时继位的。他不一定就是爸爸死了就是这个儿子接位，所以说讲的时候一定记住他们是什么样的关系，怎么样的一个隶属。别说叶卡捷琳娜二世女皇是彼得大帝的孙女，有这么讲的，这就是为什么让人俄岛看不起他们，胡说八道。然后叶卡捷琳娜二世完了之后呢，他的儿子保罗呢就没有什么可说的，保罗基本上跟他的那个傻爹彼得三差不多，就是这个。看到滴血后边有一个橙色的楼宫殿，那就是保罗的宫殿，因为他不敢在这个东宫里居住，因为他妈发动宫廷政变，就是在宫殿里给他爸杀了，他不敢在这个宫殿里居住，所以说他就在外边修了一个保罗宫。但是呢，他不出色，他的儿子就出色了，亚历山大一世。亚历山大一世要看，这个1812年这个俄法战争打败拿破仑，2个人打败过拿破仑，他算一个。当时一般咱们都是讲库图佐夫的时候说库图佐夫是打败拿破仑的，但是那你得在沙皇的英明领导之下呀。另一个就是英国大公威灵顿，在滑铁卢战役中重创拿破仑。这个亚历山大一世沙皇要看一看。然后就是亚历山大二，亚历山大二知道一点就可以。尼古拉一世呢，这个尼古拉一世沙皇呢，这个大概讲一下就可以，因为他也是俄罗斯史上的一个暴君，非常残暴的一个君主。这个也就是讲这个玛利亚宫，也就是伊萨克大教堂。拉脱维亚酒店那有个雕像，你们知道吧？知道。那个雕像是谁知道吧？尼古拉。尼古拉一世沙皇。尼古拉一世沙皇。这下边那4个雕像下边的4个女神呢，象征着他的1个皇后及3个女儿。这个资料里都有。尼古拉可以不用看。你为什么说亚历山大二要看呢？因为这个和滴血教堂有关。
因为他当时发动了改革，解除农奴制，废除农奴制。可以讲滴血教堂的时候呢，可以讲一讲。然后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谁了？就是这个末代沙皇尼古拉二世了。这个你们可以好好看一下。为什么呢？讲彼得保罗要塞的时候呢，可以讲一下。因为彼得保罗要塞不光是这个圣彼得堡的开端，也是俄国沙皇的终结。因为从彼得大帝往后啊，那里边一共好像葬了大概25位沙皇，我具体数字我忘了，应该是是多少？因为最后一个入住那个彼得要塞教堂里边的这个君王，就是尼古拉二世。尼古拉二世当年叶利钦还在位的时候，下令他认为尼古拉二世是俄罗斯罗曼诺夫王朝史中不可或缺的一位君王，所以说他也应该被葬到皇家墓地里。一般我讲那个教堂的时候，因为有的客人好奇想去看，因为咱们拿到行程的时候，你们会看到彼得保罗要塞不进教堂和监狱，不进教堂和监狱，有的客人就想去，有的客人想去，但是你告诉他那里边摆的全是大理石棺材，啊，那是个墓地，他们连相都不照了，仓皇而逃，觉得晦气。但是建议你们自己去看一下，啊，门票400卢布，学生证好像大概是100多卢布，100-200卢布，因为那里边看完之后，转过来那个厅里边有一个沙皇的家谱，啊，沙皇的家谱里边呢，就到末代沙皇都是画像什么的。因为什么？现在你们最重要的，因为你们1个星期2节课，其他的时候你们是上学或者是休息，你们要到宫殿里，就是到东宫里去普及一个什么知识？得认识彼得大帝长啥样，叶1、叶2长啥样，伊丽莎白长什么样，别弄错了。别一问你这画像是谁不知道，啊，保罗长什么样子，上网上搜一搜他们的照片，看一看他们，这很重要，啊，因为很多时候容易记错。因为什么呢？这个尼古拉二世这个沙皇本身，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他全家是被列宁枪毙的，啊，被列宁枪毙的。因为他并不是被共产党赶下台，他是被资本主义临时政府赶下台的。他下台之后，本身他当时跟政府要求是说，他认为他没有能力做好这个沙皇，他想让他的弟弟继位。但是这个愿望没有被实现，而且他的弟弟也认为他不能当好一个沙皇，没有答应他这个请求。所以说，当时沙皇被废除了之后呢，跟咱们中国的末代皇帝溥仪一样，宣统皇帝一样。当时宣统被退位之后呢，他依然住在故宫里。当时这个沙皇被退位之后呢，他还保留了他相应的一些等级待遇。但是10月革命，当工农兵红军冲进了东宫之后，这就不一样了，啊，全家被发配，啊，只给配备了保姆、司机、园丁，啊，加上他家的7口人，一共是10个人，最后被列宁派人枪杀在他发配的那个城市郊外的树林里，然后放火匆匆掩埋。直到这个叶利钦当时说准备把他以国葬的形式迎回彼得保罗教堂的时候呢，这个当时叶利钦也动用了俄罗斯当时最顶尖的这个遗传基因学这个专家、考古学专家，啊，进行这个，因为沙皇很好找基因嘛，啊，他那些老祖宗都在教堂里躺着呢，啊，基因很好提取，因为他的皇后长得非常漂亮，他这个皇后有英国贵族血统。当时是由英国一位在世的大公提供的血液样本，啊，对骸骨进行甄别，剩下他们夫妇2个的骸骨能找到了，剩下的就孩子就好找到。但是他们有5个孩子，但是骸骨中只找到了3个，所以说这就是有些客人会说，他们看过一部很老的电影，啊，就是冒充俄国沙皇皇室，啊，去骗取
瑞士银行的一笔巨额存款。就是当年沙皇俄国沙皇啊，在瑞士银行有一笔存款，到现在还存在那里。当年有很多人就冒充这个公主，去要领取这笔遗产。现在这笔遗产也是个未解之谜。所以说这段历史看一看，因为什么呢？还有一些还有一段历史，就是说应该知道，因为尼古拉二世沙皇之间出现了一个人，叫做妖僧普京，听说过没有？哎，对，叫妖僧普京啊，拉斯普京。啊，对，这个女孩可能这个听起来有点像，这个人是个神棍，因为尼古拉二世沙皇的小儿子患有英国皇室贵族的遗传性疾病血友病，就是出血不止，一旦身上不能有伤口，类似就是白血病，叫血友病，当时被称之为血友病。啊，当时这个宫廷御医束手无策，就这么从乌克兰的农村来了这么一个家伙，说这一辈子没洗过澡，一辈子没洗过澡，最后被这个尤苏波夫大公扔在涅瓦河里淹死了，就是氰化物没毒死，枪击没打死，拿石头重击其头部也没弄死，最后在涅瓦河上刨了个冰窟窿扔进去了。等第二天尸体找到的时候，经法医鉴定，这个家伙是溺水8分钟之后死亡。然后俄罗斯的解剖学家把他身上的一个最重要的器官遗留下来了，保存在圣彼得堡的 Six 博物馆，现在也是世界之最。现在也是世界之最。有些客人他做过攻略的话，他会问，还有的去想看。这个博物馆现在一直处在关闭的状态，还看不到。这个因为当时这个拉斯普京就这个妖僧普京淫乱宫廷，他的故事也很多，可以穿插着讲一讲。因为有些时候咱们在团上不能讲黄色笑话，但是为了烘托气氛的时候讲一些这些东西，客人比较爱听。因为这个也是事实，咱们在不扭曲事实的情况下讲一些。因为我讲过，客人很喜欢听。因为我去年带了一个团，几乎没男的，一团阿姨，就是喜欢听黄段子，从莫斯科听到圣彼得堡，从莫斯科听到了圣彼得堡。所以说呢，这个拉斯普京你们了解一下，因为这个很有历史代表性的一个人物。这个比你讲什么列夫·托尔斯泰啊，讲托斯托耶夫斯基啊，讲这个车尔尼雪夫斯基更容易接受。讲普希金讲什么啊？不讲他的诗歌，讲他的情史。怎么被绿帽子协会说他是这个绿帽子当时就为了刺激这个普希金，圣彼得堡成立了个绿帽子协会。然后我说有些时候男人要量力而行，别找太漂亮的媳妇，招人嫉妒。所以说普希金的这个过往，这些可以讲一讲。这些东西是需要，就像我说的这些人物、这些历史、这些人物，是需要你自己去丰富你自己对他的理解。为什么不让大家讲苏联史？我不知道你们听没听过袁腾飞的，看没看过袁腾飞的那个讲俄罗斯？听过。那家伙是个他妈的大吹逼。不是吹逼他讲的很客观。前一阵儿，现在他不敢胡说了。按照他的话说，毛泽东做的最正确的一件事就是死了。相当难受。他这个对共产党的理解，这个咱们要带着批判的眼光去看啊。因为当时这个他讲过很多话，我记住的最重要的一句话，他就说，美国有一位将军，4星级将军，曾经说过一句话，说贫穷是资产这个共产主义的唯一土壤。为什么不让大家讲苏联史？这个苏联史比较扯。那赫鲁晓夫讲话了，土豆炖牛肉就社会主义了。当时去美国去访问的时候呢，跟那个美国总统说呢，去参加这个香肠加工厂，跟美国总统说，俄罗斯正在以生产香肠的速度生产这个洲际导弹，当时就给美国人吓疯了
实际上呢，当时俄罗斯有多少这个不是苏联有多少这个洲际导弹呢？就是每天只能打3发啊，每天只能打3发。这是个国际性的大嘴巴赫鲁晓夫。为什么呢？有些人一些老年人他有共产主义情节，你一讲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他容易炸啊，容易跟你去辩解，容易跟你去辩解。咱们避免这个事儿，就少讲。就是当时说这个革命是为了什么？这个里边有个小故事，你们有没有听过？当年苏联大清洗的时候，这个苏共中央党内有一个地位极其高的人物，被这个斯大林打成了这个敌特这个人员。当时临行前啊，他说的这个你有什么愿望？他说我想见见我的老婆。然后他的老婆当时有多大呢？他的老婆比他小25岁。这就是后来袁腾飞所谓的革命是为了什么？包括斯大林啊，斯大林也是，斯大林这个人比较刚愎自用，他的也是2任老婆，他的第2任老婆是他还在革命没有成功的时候，在圣彼得堡市内借住一个教师的家中，那个教师的女儿比他小18岁。后来他这个老婆举枪自杀，在一次外交的晚宴上，斯大林用了一句很粗鄙的俄语骂了他一句，然后这个女人走到了后花园中举枪自杀。斯大林当时说的那句俄语就是，你们大家也应该能听到俄罗斯人总说树干，婊子啊，在俄语字典里翻译过来的是发情的母狗。当时他这个妻子羞愧难当，走到后花园里举枪自杀，以至于列宁到后期他这个软禁列宁啊，这个可以适当的讲一点，但是不要讲多，尤其是那些党校出来的老头，那坏了，跟你掰扯起来没完，你想听都听不了。上回因为讲这个说我就是翻译官，所以说咱们导游是什么？永远中立，不说他们好，也不说他们坏。昨天不知道大家最近留意没留意两会？旅游法这个两会有个提案说了吧？以后所有客人的素质问题，全部归咎于导游和领队身上，以及旅行社。别乐啊！还有人搁那个克里姆林宫的草坪上大便。这个你都要做好心理准备，有些人他就想找那个麻烦，20卢布上个洗手间，那对于他们来说就是天价。搁国内吃个早餐可能也是20卢布。所以说呢，客人的很多文明行为举止，就是我跟你们说的注意事项中，你们要去跟客人说的。在那个瓦西里圣天大教堂的客人。有一个莫斯科的导游朋友说，他的客人当着俄导的面，啪一口痰吐在了那个地上，那俄导拿了纸巾擦完之后，就直接告诉你滚出去，直接就告诉那客人滚出去。因为什么？咱们要把正面阳光的形象带给国人，因为有些人他是真没出过国，真没出过国，真没见识过，冷不丁一来到了这个花花世界就不能自己。你还不听你的？我跟你说了，咱们就是说到为止，咱们不能管，咱们管不了任何人。那他要走丢你，那谁有什么办法？杨导应该跟你说了吧？那客人有梦游，那你说他第2天早上起来他走丢了，你怎么办？咱们只能去协助他，协助他。就是说，跟女导说一句，跟女导说一句，你们的着装一定要大方得体，一定要大方得体，要不卑不亢。因为你们在这个船上被骚扰的程度很大，有一些男客人他没有素质，你们要有那种心理准备，没有那种心理准备。比如说一些过分的话呀，做一些过分的举动啊，过
部分的举动他倒是不敢，但是什么挑逗啊什么，所以说你把自己打扮的大方得体的，不是那么妖艳啊。像我曾经一个旅行社的老板说他们家那个女导似的，他家那女导长得也是蛮漂亮的，说句实话也挺漂亮，各方面都比较优秀。他家老板对他的要求就是不允许化妆，上船不允许化妆。就是一上船，他说那他家老板说他画的跟个小狐狸精似的。所以说呢，就是说咱们这个女孩子上船，为什么女孩子因为比男导有优势？男导靠什么挣客人？男导就看你的控团能力、你的讲解、你的服务。女导她有种先天的优势，就是平易近人。她把琥珀往脖子上一挂，那帮阿姨就觉得好看。因为什么？他们相信年轻女孩的眼光能够引领时尚，带她们走向这个美丽，知道吧？所以说这就是女导的优势。咱们男导就是博学，我就是有气势，我就是知道得住，我就是到哪儿你问不住我。咱们要诙谐，要幽默，但是咱们不能一本正经的，你知道吧？太一本正经了呢，客人觉得跟你不好相处。客人觉得跟你不好相处，所以说咱们既得诙谐，还得有大量的丰富资料，这就是咱们男导。女导夏天，她那些衣服一穿，琥珀蜜蜡一戴，那她本身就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很多男客人甚至连景点都不看了，就看女导游了。晚上送到酒店，那就蜂拥而至，把女导游一围，你带我们去酒吧呗，这都有可能发生。所以说呢，女导这一方面自己控制好。因为有的那个导游，有的游客觉得他这个国内在有点资本了，身价不菲了，想聊个闲了，想交个朋友了，这些方面你们自己控制，别惹出麻烦。再有一点，告诉你，接到团拿到行程那一刻，你不光是一个导游，从那一刻开始，你是个机调，你是个饭调，你是个车调，所有的事情你自己去解决，所有的事情你们自己去解决，餐、住、行，自己去解决。因为公司那一天可能有几十个甚至上百个团在同时运作，没有时间去帮你处理问题。什么客人不下车啊，客人生病了，自己想办法解决。公司没有能力，不光是咱们这个公司，所有的公司都不会管。所以说呢，就是说，一个篱笆三个桩，一个好汉三个帮。平时呢一个公司的大家呢，相互的处好关系。为什么？真到哪一天你团上有客人生病了，你这边得带团，那边客人得就医，你的领队不是一个专业领队，非专业领队，你怎么办？非专业领队是带不了团的，也就是说，不像专业领队，你导游下来领客人看病，他带着游客照样继续去走。